笑不活了。有位网友发了一只猫带老鼠回家的视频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此时我家猫也带了一只老鼠回来。哎呦我的妈！我不要，走开！我不要。紧接着又有网友说，巧了，我家狸花猫抓回来的老鼠真的很大。随后又有女网友说，不止狸花猫会抓老鼠，我家三花猫也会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同样是三花猫，为什么我这只不敢抓？紧接着又有网友说，你那只还算好的了，你再来看看我家橘猫被老鼠抢饭吃。随后又有网友说，你家的老鼠有点大哦，你们再来看看，这只猫抓到了一只大红鲤鱼。这个鱼这么慢，你为什么不抓呢？接着又有男网友说，此时此刻我家狸花猫也抓了一只红鲤鱼回家。最后又有女网友说，农村的猫就是厉害，你再来看看我家这只傻猫。